海里有头鲨鱼对着小船用力一撞，跳出水面后一个翻转，又钻入了大海里，幸好没将小船撞翻，不过船底漏了。小美急忙脱掉衣服将窟窿堵住。男人见鲨鱼这么厉害，想逃回游艇上，女友想阻止，却被他一把推进了海里。见鲨鱼冲了过来，男人跳下小船，快速朝前游去。小美为了救闺蜜也跳了下去。眼看鲨鱼越来越近，小美说鲨鱼对静止的东西不感兴趣，两人急忙停下了动作，吓得二翠直咧嘴。等鲨鱼游过来时，果然没有发动攻击，从他们身边游走了。两人这才爬到小船上。男人游着游着，发现鲨鱼追了过来，于是拼命朝前游。没过多久，终于来到游艇近前，他抓住船尾，想把绳子套在铁棍上，试了几次后，终于成功了，然后拽着绳子爬了上来。他非常兴奋，小命总算保住了。可往上爬时，突然脚下一滑，身体往后一仰，正好掉进鲨鱼嘴里。两人看到这一幕非常伤心，却无可奈何。随着时间推移，在太阳的炙烤下，他们又渴又饿，嘴唇快裂开了。就在这时，小美看到远处的浮标，心里有了个大胆的想法。到了晚上，她穿上衣服，刚要游过去，突然小船被鲨鱼撞了下。小美急忙拿起鱼叉，瞄准鲨鱼，用力刺了下去。可鲨鱼皮肤比较光滑，刺了几次都没刺中。当鲨鱼再次靠近时，终于刺穿了鲨鱼的皮肤。她想拽回鱼叉，发现鱼叉被卡住了。二翠赶紧过来帮忙，然而即便两人一起用力，还是没能拽出来。鲨鱼吃痛，尾巴一甩，将小船撞翻。两人掉入海里后，快速朝浮漂游去。幸好鲨鱼没追来。没过多久，小美率先爬上了浮漂，她想把二翠拽上来，却怎么都拽不动。正在这时，鲨鱼冲了过来，一口咬住了二翠的腿。她挣扎几下后，就成了鲨鱼的腹中餐。这下就剩小美一个人了。她躺在浮漂上，迷迷糊糊睡着了。可到了半夜，又被冻醒了。海风吹到湿透的衣服上，冻得她瑟瑟发抖。小美想靠在木箱上休息会儿，不料被硌了一下，伸手一摸，后面有个锁扣。她急忙打开门，爬进去摸了半天，找到一瓶水，她拧开盖子，一口气喝了个精光，体力总算恢复了些。随后从里面拿出个铁桶，打开盖子闻了闻，是汽油的味道。她拧紧后又放了回去，接着拿出个箱子，里面装着一把信号枪，还有3发信号弹。她把一枚信号弹放到枪里，以备不时之需。做完这一切后，躺到浮漂上睡着了。迷迷糊糊中听到了鸣笛声，起来一看，远处有艘大船。小美拼命地大声呼喊，却没引起注意，于是拿起信号枪扣下了扳机。见还是不行，又塞了一枚信号弹射到空中。她喊了半天，大船却越来越远，这下没了希望。更可怕的是，刚才的声音把鲨鱼引了过来，朝浮漂狠狠撞了一下。小美非常害怕，急忙拿起信号枪，把最后一枚信号弹塞到里面，想用来对付鲨鱼。突然看到鱼叉就在不远处，她抓起绳子，把信号枪绑到了大腿上，接着趴到浮漂上，手不停地扒水。没过多久，就抓住了鱼叉。这时鲨鱼袭来，她急忙站起身子，做好了战斗准备。鲨鱼对着浮漂不停地撞击，甚至把头伸到了浮漂上。小美刚举起鱼叉，鲨鱼又跳了下去。见浮漂这么结实，鲨鱼张开大嘴，对着上面的竹排咔咔一顿咬。这还没完，鲨鱼竟然跃出水面，跳了5米高。小美急忙趴下身子，这才躲开了鲨鱼的致命一击。鲨鱼很生气，对着浮漂底部用力一撞，小美就飞到了空中，差点成了鲨鱼的点心。她落到海里，鲨鱼还想发动攻击，小美急忙推出油桶抵挡，自己则朝前游去。突然发现前面有块礁石，于是快速游了过去，在鲨鱼袭来的最后1秒爬到了上面。此时她又累又饿，还发起了高烧，倚着石头迷迷糊糊睡着了。第二天一觉醒来，发现自己还在大海上，饥渴难耐的她掰下一颗藤壶就往嘴里塞，强烈的腥臭味让她又吐了出来。就当她万念俱灰时，看到上方凹坑里有点淡水，直接把嘴凑过去喝了起来，这才稍微好受了些。突然看到不远处的油桶，想游过去捞起来，不料鲨鱼就在附近还没走，并围着礁石不断转圈。小美按下脉搏记录着时间，发现鲨鱼游一圈大概4分钟，只要自己游得足够快，就能够到油
油桶，他解开腿上的绳子，把信号枪放到石头上。当鲨鱼游过去时，一个猛子跳入海中，抓起油桶就往回跑。鲨鱼见状也加快了速度，不过还是晚了一步。小美成功逃到了礁石上，她没有停歇，拧开盖子，把汽油倒在草绳上，然后把绳子伸入油桶中。做完这一切后，将油桶放到了石头上，再抠下一块贝壳，对着自己大腿用力一划，鲜血哗哗地流了出来。接着把大腿伸入海中，附近的海水都被染红了，疼得她哇哇直叫。小美抱着油桶，举起信号枪，死死盯着海面。不料鲨鱼从另一边游了过来，对小美展开了偷袭。幸好她反应迅速，及时跳进了海里。出来后快速爬上礁石，鲨鱼张开大嘴爬了上来。危机时刻，小美抓起油桶扔到了鲨鱼嘴中，接着举起信号枪扣下了扳机，随后就发生了爆炸。冲击波将小美撞到了海中，幸好鲨鱼被消灭了。小美朝游艇游了过去，而她万万没想到，一头更大的鲨鱼被引了过来。故事到此结束。毛毛电影带你走进电影人生。鲨鱼钻出水面，一口将女孩吞入嘴中，咬成2段。这还没完，又将一艘橡皮艇顶翻，落水几人就成了他的腹中餐。2人浮出水面后，快速往前游，急忙爬到了橡皮艇上。回头望去，鲨鱼缓缓从旁边游了过去，撞到网子上，把水中的浮漂带走。而前方不远处正在举行游泳比赛，可游着游着，突然一个小伙被吞入鲨鱼口中。人们看到这一幕，顿时吓了个半死，纷纷朝岸边游去。这天，一艘环保船来到北极，放眼望去，300万平方公里的海面上密密麻麻铺满了垃圾。突然雷达上发现了跟踪目标，人们急忙穿上潜水服，跳入海中，发现前方不远处有头鲸鱼被网子捆住。本以为这是它的死因，可凑近一看才发现鲸鱼腹部有个巨大的伤口，肯定是被什么咬的。下一秒，一头巨型鲨鱼窜了出来，定睛一看，附近突然冒出10几头鲨鱼，而且个个体型庞大，至少有7、8米长，围着几人团团转，没有发动攻击的意思。而其中跟踪的7号鲨鱼，前2个月明明只有2.5米，为什么短短时间长了这么多？为了查明原因，小美让老公取点样本做研究。只见老公取出鱼叉，慢慢朝前游了过去，在靠近鲨鱼的瞬间，举起鱼叉，用力一刺，鲨鱼吃痛，急忙逃走了。可几秒后，他又折返回来，一口将男人吞了进去。其他几人也遭到了围攻，海面瞬间染成了红色。小美见状，摘掉耳机，快速跑到外面，系上腰带，拿起鱼枪后纵身跳进大海里。刚戴上护目镜，就看到一条断臂，顿时吓了一跳，然后继续朝前游去。突然一头鲨鱼游了过来，他急忙举起鱼枪，死死盯着鲨鱼。鲨鱼靠近后，突然张开大嘴加速，小美刚射出鱼枪，就被鲨鱼拉着快速前进。原来她的脚被渔网缠住了，在恐怖的水压冲击下，五官都渗出了鲜血。她急忙抽出匕首，将渔网割断，手脚并用往上游，半天后才钻出水面，换了口气。3年后，2个小伙用强磁从河里捞出一辆自行车，随后又捞出个圆柱形物体，定睛一看，这竟然是颗炮弹。很快警察赶了过来，在这片水域又找到了150多枚。专家说这是2战时留下的，河里还有很多，只要不用力撞击就没事。而小美则成为海洋馆的一名讲解员。这天她突然被一个女孩叫住，说发现了7号信标的踪迹。她穿过大半个海洋，竟然来到了巴黎，现在就在塞纳河里。小美认为这不可能，鲨鱼是海洋动物，怎么会跑到淡水河里呢？肯定是信标松了，飘到了这里。二翠说她不应该沉底吗？怎么会逆流而上呢？她想让小美帮忙把鲨鱼赶到海里去，却被小美拒绝了。回到家后，她打开尘封已久的箱子，从里面拿出电脑，看着自己曾经的团队，个个都充满了朝气。当看到鲨鱼袭击的镜头时，她急忙合上电脑，流下了伤心的泪水。随后查找7号信标的位置，果然跟女孩展示的一模一样。这下她终于害怕了。当天还爆出一辆汽车掉进了河里，而司机却不见了。晚上2个女孩乘坐橡皮艇偷偷来到河里，一个翻转跳了下去，没想到河里的水跟恒河的一样脏。她在水下找到了那辆汽车，发
发现车门上有几个深深的咬痕，肯定是鲨鱼的杰作。第二天，司机遗体被找到，可惜下半身不见了。为了查明是不是有鲨鱼，海警跳进河里找了半天，发现有条2米长的大鱼被咬了一口，而旁边就是一座古墓。为了保证他们不杀死鲨鱼，二翠竟然切断了追踪信号，他们只能撤退。可还是在声呐中看到了鲨鱼的轮廓。原来二翠是个环保主义者，认为海洋生物和人是平等的，我们不能这样肆意捕捞杀害他们。随后激活了追踪信号，发现鲨鱼在地下墓穴里，于是集结了200人的志愿者来到这里，想把鲨鱼赶回大海。他们先把声呐球放入水中，二翠跳下去后开启了模拟装置。这时海警收到消息赶了过来，见有这么多人，想把他们赶走。突然屏幕上显示鲨鱼来了，二翠回头望去，发现水面上有个鱼鳍围着它不停地转圈，随后又出现个小鱼鳍，难道这是他的孩子？可二翠没有害怕，还伸出手摸了下鲨鱼的鼻子，甚至露出了微笑。突然小美一声惊呼，让他快点上来，鲨鱼要发动攻击了，他却站在原地一动不动。小黑见状急忙跳了下去，拽着他就往回游，不料被二翠咬了一口，下一秒他就被鲨鱼吞进嘴里，而溅起的水浪把岸边很多人冲了下去，鲨鱼则一口一个，吃的那叫一个香。人们见状想尽快逃离这里，因此很多人被推到水里，海警急忙开枪射击，终于打死一头小鲨鱼。这场事故导致20人丧生，受伤的则有几十个。市长也慌了神，可明天就是铁人3项比赛，为了能拿到17亿的政府补贴，他把这件事压了下来，并命令海警在24小时内处理掉鲨鱼。通过对小鲨鱼的研究发现，它的头部长出了凸起，能更好地适应淡水环境，而墓穴是鲨鱼找到的最完美的生育场所。划开肚子一看，才3个月大的鲨鱼竟然怀孕了，它能靠单体繁殖，如果不消灭它们，后果不堪设想。第二天，众人带上装备，悄悄潜入墓穴里，点燃烟花一看，上面密密麻麻都是小鲨鱼，这也太可怕了。随后把声呐装置放到水底，按下了开关，接着在墓穴周围放满了炸药。可等了半天，连大鲨鱼的影子都没看见。突然小伙被大鲨鱼撞到一边，瞬间就被小鲨鱼包围了，控制器掉到了水底。其他人见状急忙凑到一起，用烟花不停地驱赶凑上来的鲨鱼。突然队长冲了出去，捡起地上的控制器，让几人赶紧离开，随后按下了按钮。下一秒他就被鲨鱼撕了个粉碎。其他人急忙往外游，可还没游多远就发生了爆炸，堤坝上则多出个口子。没过多久，2人从水下冒了上来，此时同伴已经昏迷，小美先把他送到救生艇上，然后一扭头又折返回去，想看看效果。而不远处正在举行铁人3项比赛，在市长一番激情演讲后，比赛正式开始了。另一边，大鲨鱼突然钻了出来，吓了小美一跳。定睛一看，发现鲨鱼身上虽然有很多伤口，可还没到致命的程度。突然鲨鱼一个加速，小美急忙浮出水面，让同伴快跑。下一秒橡皮艇就被顶到空中，几人则落入水里，2人瞬间成了鲨鱼的腹中餐。其他2人急忙爬到了橡皮艇上，眼睁睁地看着鲨鱼从旁边游走，撞破防护网，朝不远处的铁人3项比赛地冲去。人们正在拼命往前游，突然后面2人就没了踪迹。巡检员发现异常，回头一看，顿时吓了个半死，刚要逃走就掉进了水里。突然岸上的裁判喊道：人们急忙停下来四处张望。正在这时，一个男人被鲨鱼吞入口中，众人看到这一幕，急忙朝岸边游去。巡警听到动静，急忙赶了过来，举起 AK 朝鲨鱼就是一阵突突。鲨鱼中了几枪后，快速朝远处逃窜。逃跑时，水底很多未爆炸的炸弹被卷了起来，其中一枚落地时，弹头猛地一缩，随后就发生了爆炸，冲击波将更多炸弹掀了起来，大桥瞬间被炸成2段，并且产生了多米诺现象，附近大桥接连被炸毁，河水疯狂上涨，形成巨浪朝2边冲去，岸边的人可就倒了霉。半天后，爆炸这才停止，而整个巴黎都被河水淹没了。定睛一看，水中还有很多小鲨鱼在不停地游走，你说这到底是谁的责任呢？毛毛电影带你走进电影人生。